那一场失利啊，让勇士陷入了黑暗当中。尽管他们季前赛6连胜，常规赛前2战加起来一共赢了77分，但季前赛的胜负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。前2场常规赛，勇士面对的又是爵士和开拓者这种公认的鱼腩摆烂球队，含金量说实话并不高。这场面对没有伦纳德的残阵快船，勇士可以说是原形毕露，希尔德不再神奇，勇士的角色球员也都发挥平平，加上库里连续2次扭伤左脚踝，那无法坚持，这对他们而言更是晴天霹雳。本赛季呢，勇士队已经打了3场比赛，在这3场比赛当中呢，有失望，有惊喜。失望的是勇士队的几个年轻人的表现非常低迷，比如波杰姆斯基和库明加。波杰姆斯基截止目前场均3分球命中率只有 7.1%， 3分线外合计14投1中。另外他的场均得分只有 6.3 分，那整体投篮命中率也只有 33% 啊。而库明加这3场比赛的表现呢也非常糟糕，3分球命中率只有 11%， 场均只能够得到8分，整体投篮命中率同样是 33%。他们2个人糟糕的表现确实是很令球迷担心的。当然同样有球员给球迷们带来惊喜，比如前2场比赛的希尔德。而有一名球员本赛季的表现是很多勇士球迷非常激动的，他就是维金斯。维金斯最近3场比赛场均可以得到 19.7 分 6.7 篮板 2.3 助攻，场均3分球命中率高达 57.9%。那今天最后时刻，在库里因伤离场之后，维金斯呢索性直接不传球了，拿到球之后便自己主动进攻，这是我们极少看到的。维金斯在库里受伤之后，他很显然想要扛起勇士队进攻端的大旗，这种表现俨然让我们想起了当年夺冠赛季的维金斯。可能很多球迷忽略了维金斯在进攻端的作用，就由于最近2年他在勇士队进攻端频繁的隐身，所以很多人认为维金斯在进攻端的作用不大了。但是当维金斯想要认真打球的时候，他完全可以每场比赛稳定的砍下20分，要知道他也是曾经是一个全明星球员啊。那上赛季维金斯遭遇了家庭的阴霾，而本赛季摆脱了家庭阴霾之后，维金斯很显然开始把所有注意力放在篮球上面了。就当他开始认真的时候，确实是一个全明星级别的球员。但是呢，只有维金斯一个人表现出色是不够的，勇士队其他球员也要打出稳定的表现。库明加看着维金斯本赛季的场均数据，他在场上显得更加慌乱了，因为库明加和维金斯的位置是相同的，他们2个人一直被拿来做比较。特别是目前库明加和勇士队的谈判陷入僵持，他想要一份顶薪合同，但是勇士队却不愿意给，他就非常想要在场上尽可能的表现，打出好的数据。而维金斯很显然是一个非常直白的参考点。维金斯与勇士队达成的续约合同是4年 1.09 亿，年薪只有2500万。但是目前呢，维金斯可以交出场均20+7的数据，库明加场均只能够得到8分，3分球命中率惨不忍睹。所以看着维金斯的数据，库明加越来越着急，越来越慌了。其实球员们都非常清楚维金斯的能力，那库明加目前是完全比不上维金斯的，所以当维金斯拿着一份2500万的年薪时，库明加甚至他的年薪都不应该超过2000万美元，因为库明加并没有证明过自己，而维金斯职业生涯曾经入选过全明星，而且在森林狼队的时候，他可是打出过非常高光的表现。库明加现在的整体心态以及在场上的慌乱感，可能未来会影响到勇士队的氛围，以及影响到勇士队的战绩。那如果库明加是一个聪明的球员，他应该以一份相对低的合同尽快的留守勇士队，否则当赛季打完之后，如果他的数据非常惨淡，可能他连一份像样的合同都很难拿到。勇士队本赛季最令人欣慰的地方就是维金斯的状态回归，看样子他把所有的注意力已经集中到了球场上面了，这绝对是一个好的消息啊，也是一个好的现象。这意味着勇士队有一个稳定的2当家了。那接下来就是希望勇士队的一些角色球员状态能够稳定，比如库明加、穆迪、波杰姆斯基这些球员。那真正打到季后赛的时候，勇士队是非常仰仗维金斯的作用的。要知道当年勇士队在2022年夺冠，维金斯的作用可是仅次于库里。维金斯目前只有29岁，正在职业生涯的巅峰年纪，包括今年鲁尼的整体表现也非常出色。那鲁尼也是一个不满30岁的球员，就勇士队目前非常仰仗这些中生代的球员，就无论是场上经验还是能力方面，他们已经非常成熟了。而勇士队的年轻人很显然还是有些滞涩，
所以真正打到关键比赛的时候，还是要靠这些中生代球员啊。比输球更让勇士难受的是，库里本赛季早就出现了伤情，如今也是正式官宣了伤情种类，遭遇的是左腓骨扭伤。好的一点是没有出现结构性损伤。那对于现在的勇士来说呢，队内大多数球员都是依靠库里，只有库里在场的时候，他们才能打出好状态，比如新援希尔德。现在库里受伤了，这些球员需要自己调整适应新的比赛。那么库里会缺席多少场比赛呢？那就这件事来说呢，如今也是基本框定了。从勇士披露的信息来看，库里会缺席接下来的2场比赛，在5连客开始前复查。换句话说，就是目前暂定2场，未来呢还需要伤情恢复情况。那大家都知道啊，库里是老将了，伤情恢复会比较缓慢，大家就等等看库里什么时候复出啊。现在处于赛季初期，还有容错机会。除了库里之外，今年休赛期签下的新援梅尔顿这边也出现了伤情，遭遇的是下背部拉伤的伤病。那背部伤情也是很麻烦，勇士也确定了接下来2场比赛不会上场打球。梅尔顿我们都知道，来到勇士之后也是被重用，本赛季场均能得到 16.7 分钟，可以拿到 6.3 分 2.7 助攻 1.3 篮板数据，不过投篮命中率只有 35%。 库里缺席比赛，梅尔顿缺席比赛。那对于科尔来说，接下来首发和轮换又要重新调整了。关于这件事，科尔还没有确定，直言不知道该用谁打首发。那对于一支球队来说，主力在赛季初期缺席比赛，着实会影响到球队磨合。就看看科尔是否会让波杰姆斯基进入首发，以保证球队持球情况。就无论怎么说，科尔的选择其实也不少。就再来说下哈登。3场常规赛，哈登场均输出25分 11.7 次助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快船寒酸的历史记录再一次被哈登打破。从快船1970年建立以来，从未有一个球员能打出哈登这样的数据。也可以说，快船建立这么久，竟然连场均输出至少20分和10助攻的球员都没有。相比湖人历史，这快船历史太寒酸，也难怪鲍尔默要建新球馆，毕竟和湖人共用一个球馆，谁还会在意快船？哈登场均最近打出的场均数据，在火箭时期确实没什么，甚至是有点小低迷，但在快船就太稀奇了，因为保罗都办不到。那克里斯保罗在黄蜂、鹈鹕时完成过2个赛季场均21+10的记录，那时候保罗还是蜂王，没有遭遇大伤。但加盟快船后，保罗常规赛得分没突破过20分，他有3个赛季场均来到 19.5 分10助攻，但距离20分都是差一些。而哈登这个赛季是非常有希望，稳定场均20+10。在费城时，哈登就拿下过助攻王啊，对他来说，场均10次助攻太轻松了。快船现在就是围绕哈登随便他打，哈登拥有绝对的主控权，加上乔治离开，伦纳德缺席，哈登助攻10次有什么难度？得分更不用说，哈登就是比保罗更能得分。其实哈登今年开局手感一般，有对手针对他防守的原因呢，毕竟是单核球队，比如掘金的朱格马龙，不知道是不是哈登粉丝，还是被火箭时哈登打怕了，就对付哈登一直都是无休止的夹击。马龙不是2人夹击，就是3人围堵。就现在的哈登体能和进攻，马龙还是这么煞费苦心的要掐住哈登，可能他比泰伦卢还懂哈登吧。所谓团战可以输，哈登必须死，这是过去别的球队对付哈登的策略，马龙到现在还是不肯修改。就像科尔今天赛后说的，打死他们的不是祖巴茨和鲍威尔，而是哈登掌控了节奏，给祖巴茨等队友送出太多好球。哈登手感不会一直这么差，之后手感反弹是肯定的。哈登的助攻确实也在进步中，他也难怪当年火箭靠着哈登和保罗48分钟无限带队留把宇宙勇逼入绝境。今年常规赛，哈登或许能梦回一半的火箭巅峰，他的数据场均25+10应该是稳稳当当的。不过等哈登带出成绩，刷出好数据，那明年休赛期就不是2年7000万的价格了。哈登本来加盟快船就是想当老3的划划水，结果又悄悄混成老大。既然是带队核心啊，那不是3500万年薪了，而是一份顶薪。乔治都能拿4年2.1亿，更何况是哈登呢？明年新转播合同还生效了，工资帽大涨。哈登拿5000万年薪不过分，鲍尔默如果不想重建的话，还是要全力留下哈登带队。
哈登也确实在常规赛争气，开赛没有人看好快船，都说哈登老了，结果2连胜，这季后赛还是稳啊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，不知道你看完之后有何见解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欢迎点赞加订阅或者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